各位朋友好，莫叔故事馆第378讲洋河革命第18讲。今天4月21号又来到我们的总统府，这是中华民国治权所在的中枢机关。刚好也有朋友很热心帮忙把我们的诉求啊提过来，我们靠近一点看。We care 2020 January 11总统选举舞弊一案司法诉讼立刻重选，非常明确。很贴心呢、这个热心的民众主动帮莫叔做出来的。将来如果各位朋友认为愿意共襄这个大事姻缘的话，欢迎来帮忙到现场。莫叔也曾这位很热心的朋友啊，他帮我做了几份啊、都会随身带着，到时候可以带着，也给其他的人看一看，给路人呢、都看一看，因为这是我们自己的国家，我们自己的所在，我们应该做的事情啊，是，不错不错，你看这还英文版的，来靠近一点，靠近一点啊，这个我英文没那么溜了，就不说了，各位自己看，OK， 好，大概跟中文是一样的意思，好，等一下一队啊才会进来，我们先看看我们这些，车流啊什么，你看如果像香港一样汽油弹满天飞的话，我们还有这样的生活的这种的品质吗？所以执政团队执政党一定要是很认真的，这个要为全国国民的平安幸福一起来努力，这才是对的。好，接下来最近发生一个事情是中央选举委员会既然把这个罢韩案呢、提在6月6日就开始了，这个事情莫叔非常生气，决定跟他拼了。中央选举委员会不考虑这个疫情，本来一般讲疫情大家都应该要祥和要冷静，然后要把我们所有的这个休养生息啊避免接触，结果中央选举委员会强力说完全没有问题，他们都会做好。好，现在海军敦睦舰队回来有确诊，而且人数相当多，后面处理啊很困难，但是我们还是给全体国民啊一个祝福，把这事情啊大家能够把它弄好。好，接下来我们要说的是，你要不顾老百姓的生命安全非要去做这个投票去罢韩，那也可以，咱们就投票键以多数决，中间有一些不同朋友的意见呢，我们也开始大力的去整合跟组织啊这个沟通，因为投票嘛，就一定要是按照投票人数跟得票数来做一个合理的裁决，这才是举世的普世价值。如果说是有舞弊参加里面，那我们绝对不容许，就是要断手断脚。如果中央选举委员会还敢搞这个事情，那就直接把中央选举委员会废了。哪有国家机关出来还带头违法跟舞弊的，丢脸丢到全世界了。今天还几个小咖，那个1450上莫叔的地方居然说什么东西，懒得理他，不要说了，这个不是咖的东西不要理他啊。现在准备要啊，你看这又来一个黑车进来，哎，这些进进出出的大概是有他们忙的，我看这些阿兵哥蛮好的，我也很喜欢，因为他们都在为国家做事，他们并不是在那个为那个恶党啊为虎作伥，他们有他们的职务，不管是替代役或者是宪兵呢、都可以。只是说以往这么多年呢、从来没有看到这个巨马这么多，阻隔设施啊，这个又是蛇龙，又是铁丝网，还有利刃，这简直是，到底在怕什么啊？这个大妈搞什么鬼？是不是做了非常多的亏心事啊？而且好像还要去问一下那个小博。啊，那个美国在台湾那个小博，他是问一下他们的同志那个 CIA 啊，看看以前什么格达费啊、宾拉登啊，或者说是小金啊，他们到底是做过多少次的这个反斩首行动啊？
这大妈是心里有鬼是不是？上来就连续做了那么多次反斩首，就是准备要这个搬钱或者是对不起国民的事情被发现了，就准备翘头啊，一走了之。这个6月6日的高雄强行上架罢韩案，莫叔决定跟他对上了，再回去确定一下时间，然后号召所有中华民国在台北市台北县就是双北的这些居民，时间到我们一起来表达我们的意愿，对于这个中央选举委员会的舞弊违法，还有蔡政权的舞弊滥权违法，渎职，直接下台，给他展示一下我们的力道跟精神。好，我们的将旗一队已经到达现场，在这边给各位做一个现场直播，因为我这边是听得见，各位可能听的音效不太好，今天没关系，有热心的朋友啊，他帮我录好了国歌跟国旗歌啊，到时候可以帮我们那个配个音。那莫叔是没有歌喉，那从小就我妈妈跟我说不要在公共场合唱歌，但是这次没办法了，打鸭子上架，希望将来有这个高手这个什么歌王歌后啊都能来这边示范展示一下啊，来为所有的全国爱中华民国的国民同胞们来服务。这个活动就叫做我爱国家，我礼国旗，我向国旗敬礼。好，所以仪式啊都快要开始了，准备国歌。这个是立正号，马上国歌就要开始了。祝英武当，哎，配合您的。我来照你，我们效果配合没有很好，但是还是得到朋友们的鼓励，非常谢谢。国旗歌好。国旗歌不用了。礼毕，一切恢复正常交通秩序。好，我们在欢送这个一队同仁们。回去。
一队同仁们也离场完毕，那莫叔开始规划，后续情况再给各位做进一步报告。今天降旗典礼就此结束，谢谢热心朋友的莅临，也欢迎更多朋友啊，我们都能把这个地方当成我们一个表达我们对国家的热爱，表达我们要求我们政治能够恢复清明呢，一个很重要的集会场所。好，谢谢。